好不好，亲，给弟弟拿一个好不好？我怕弟弟拿，会有破。那你捡那么多光疗壳干嘛？不想送弟弟了。你喜欢收集光疗壳啊？对。你给弟弟一个啦，好不好？那是弟弟发现的呢，那是弟弟发现给你的，好不好？你给弟弟拿一个。我只是要帮他保管。弟弟，姐姐帮你保管而已，好不好？不要。走，我们再去找其他的，走。你想要那个光疗壳啊？再找其他的好不好？不要。我们往前走，一定还有很多。